已经7个月没下过雨了，我都忘了多久没喝过一滴水。但我不想死，我要找到爷爷说过的那只石头变的猴子，它是我们最后的希望。救救我，可不可以救救我？你的心愿我已经听到了。你是？我就是你要找的灵明石猴。来，喝水吧。谢谢你，灵明石猴。啊，好漂亮啊！你有一颗美丽的心，送给你。嗯，能给我的村子下场雨吗？庄稼都要枯死了。我灵明石猴是有求必应。
送给你。谢谢你。灵灵石猴，天地的灵兽你都敢杀，该死！灵兽就可以随便吃人，荒谬！他才该死！区区人命怎么抵得上尊贵的灵兽？你要赔命！来呀！大魔剑气！打醒你！你死以后，天界第一战士的称号就是我的。明白了，灵兽下凡吃人，是你设计我的阴谋。对，我就要名正言顺的杀了你。天天喊抓妖，没想到碰上个真的。静静老，让我压压惊。香啊，杠杠的。哦，好。该死的三眼怪！金刚棒！哎，这是他的宝贝。金刚棒！是你？谢谢你刚才救了我。不客气。金刚棒！金刚棒！金刚棒，出来！金刚棒，好疼啊！臭猴子！什么猴子？你又是谁？我要的是他。我新买的宠物猪。他的金身已经被我打破，哼，活下去也只是一个废物。就是个废物。他明明要杀我，怎么就放过我了？是我救了你。你救了我？你要记住啊！你想打盘古术的主意？何方神圣，给我泄心！我
瑶儿是一个被世人遗忘太久的神了，你不认识我，但他知道。盘古树是天地间第一棵树，而我是第一个看着它长出来的神。你是盘古树的树灵？错，我叫宫王，是东方木神。你一直想做第一战神，统领天界神兵。虽然你刚刚除掉了心头大患灵明石猴，但你不放心，也不满足。你想打开盘古树，取得里面的造化之力，来打造不死金身，是不是啊？只可惜，这世上除了天地以外，就只有一个神的血才能打开盘古树。谁？你最讨厌的他？那只臭猴子，他凭什么？这是天地造化，谁都弄不明白。不过，我可以帮你。为什么要帮我？因为这样很好玩啊！而且，我还告诉你个秘密，我也很讨厌那只臭猴子。怎么会这样？这是毒血，你想出来的？八海星，我从小给你当猪头，你现在要抛弃我，我要掐死我自己！谁要跟你抢这个猪头啊？我当你是帮我打发三眼怪，才把我变成猪头的。我不跟你计较，你现在就把我变回来。黎明石猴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？我认识你什么？你就是个骗子！你敢动手？卯是骗子啊！你骗人的破事，我统统都知道。想抵赖吗？最后机会，给我道歉！道歉！原来不只是骗子，还是一群疯子！石蝉子，这里有妖怪！这里有妖怪！这里有妖怪！打死猪妖！打死猪妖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救我，徒弟，救救我！你是，猪八戒？不是，他那么丑。那你就是妖怪。别胡说八道。没错。让一下。啊！杀了我一家十三口。哎，你别乱说。还有门前那条狗。我没有。你别提了，胡说。可怜的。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哎，徒弟，我是灵明石猴。哎，你听我说，这个猪头是他们搞我的。你这么聪明伶俐，你一定可以看得出来。哎，看不出来啊，这家伙太狠了。你看，这家伙太……怎么样？哎，怎么样？他骗不了我的，一点神力都闻不到。这卖药，葬全家。哎，可怜可怜我吧！哎，你们别相信他，别相信他，土地哥，土地哥，你帮帮忙吧，帮帮忙吧！哎，起来吧。叫你不道歉，这是我的，给你的啊。等死吧！拿着拿着，你到底想怎样？兄弟，节哀呀！再这一点点，哎呦！啊！我的天！自作孽，不可活！打死土地哥！土地哥！怎么是个人？骗子跑了！他也是骗子！我
快！快点，还给我！你要为此付出代价。跟我算账，不想要金刚棒了。金刚棒在哪里？你知道，告诉我。我想不起来。你耍我！我八海星行骗，从来吃人不吐骨头。不把你榨干刮净，我会让你走。你到底想怎样？道歉。姑娘，道歉需要一个理由，你起码告诉我我哪里得罪你好不好啊？你真不认得我？你到底是谁？你看清楚没有？你想清楚了？没见过，也想不起来。我灵明石猴是有求必应的。灵明石猴是不是有求必应？哼，从来都是。哼，那你帮我办件事，我就还你金刚棒。喂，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？一树梨花，赌博天堂。那要我帮你干什么？啊，出老千？嘘。反正你帮我好好干，事成了，你就可以拿回你的金刚棒。事先声明啊，我现在没有法力，搞砸了，你别赖我。放心。这件事不靠法力，那靠什么？魅力啊。我奉上千年北海珍珠，求见海棠夫人，赐一场赌局。抱歉，你不过关，只能跟我赌，请随我去天子号房。这边请。海棠和人赌，看的从来不是钱。那看什么？看脸啊！啊，就是颜值，颜值。啊，你有啊？加油！嘿，看脸，其实我也可以。够帅了！门开了，门开了。这位公子，你可以进去了。我？你什么意思？不是因为我才开的门吗？是啊，有了对比才显得他帅吗？欺负人了！啊！你就是海棠夫人？妾身海棠是这一树梨花的老板娘。哼，废话少说，快点开赌。先落注才能赌。要什么赌注？要你一辈子。神经病！好不容易见到人。你说不干就不干，我不卖身呢。不是叫你卖身，
我是叫你骗人。哎呀，我是不会骗人的。你来骗我？骗你什么？心。哎呀！你露一手。别这样。让我再见识一下你骗女人的手段。我什么时候骗过女人啊？干嘛哭得这么伤心啊？你以为我真想骗人吗？谁不想过大家闺秀的生活啊？可是我不能，因为娘亲身染重病，我才只能做这骗人的营生。好了好了，我答应你。非逼我亲自示范，装上去有意思吗？贱胚！想好了吗？你不是说一辈子吗？我是怕你活不过我。开赌吧。赌分三种：一，赌术，就是各出奇谋，八仙过海，各施各法。可是这种咱们不干。那第二种呢？说呀。第二种赌运。哎，老大，他们在聊什么？人有运，地有势，天有命，也所谓生死有命。可是这种怎么不玩？那么多废话，就说我们赌什么。第三种赌心。我手一动，他小命送。老大，到底是赌心还是赌命？我要赌的是你心里有他。老大，那你输定了。我告诉你，没有。你想干什么？我不信。那你到他面前，看着他的眼睛说，我心里没意。好啊，哼。哎呀，你认输吧，我老大马上就要死了。你心里没他，说，告诉我，你要赢还是要命？一定要赢。交给我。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输了。好，好，我输，我输，我输，你赢了。你赢了，啊！不要动刀。很久没见到这么极品的男人了。别摸！不摸，我赢你干什么？你再摸我，我就受不了了。这么快就受不了了？我受不了，你会后悔的。我放过你才会后悔。都说你会后悔的了。更不会要你伤天害理。那你要什么？一把钥匙。
我就知道你是个贪财的骗子。搞定，走。这么多金子你不拿，就拿个破盒子。男的杀了，留下那个女的。我要再赢一把。要赌的话，就赌你最心爱的，这样你输了才会心疼。盒子里的东西对你很重要吗？不舍得，不如认输吧。你是装，打不过我，一样是输。是你输了，淡一点。我真的没想到会再见到这件霓裳羽衣，因为我也没想到他会回来。主人，他们已经走在一起了，计划已经成功了一半。多谢主人恩赐。灵明石猴，你的结束开始了。神神秘秘，约我来这儿干嘛？人呢？怎么石头上还会长香蕉？你真的够了？香蕉从来就吃不够啊！跳这么久是会累的。你累啊？吃啊！啊！这个样子你都认不出来？什么？你不就是八海星吗？吃啊！叫你吃，叫你吃，你吃个够啊！哼！
哎，你到底生什么气啊？你要的东西我帮你拿到了，你应该告诉我，我要的金刚棒在哪里。黎明石猴，你到底要装傻到什么时候？这霓裳羽衣是你送给我的，你连他都忘了吗？这件霓裳羽衣，我是送给那些心地善良的人的。这么多年来，我送出去没有上千件，也有几百件。我送人羽衣是让人开心，怎么搞得像我欠你很多一样啊？金刚棒已经被我扔河里了。你是个大骗子，河里根本什么都没有，金刚棒到底在哪里？你要干嘛？带你去看真相。哎，你带我来这里干嘛？记得这个渔村吗？这哪里像个渔村啊？还不是因为你们神仙打架。我？对啊，你们把天上星星都打爆了，我们想躲都躲不了。不可能，我们都打到九重天外了。神仙都这么喜欢找借口啊？切！你说自己有求必应，可你真的帮到海星了吗？是，你帮村民打走了妖怪，可是却毁了他们的家园。你说这样是对是错？海星到底受到过什么伤害？我做错了什么？欠了他什么？没想到啊，官府给的拆迁费这么多呀！搬进城里，我要天天逛大集。你们说什么？哎呀，老兄啊，你怎么才来呀？再晚，拆迁费就没了。哎呀，走，那件衣服啊，我你刚才说，我只是随便找个地方来打个比方嘛，这样比较有说服力吧。你们全都是骗子！哎，等一下，听我给你解释。那个我，就算我是个骗子。但有一句话绝对是真的，八海星喜欢你。来来来，帮你梳头啊！别梳了，还嫌我梳得不够惨吗？你小时候的头都是我梳的，你有多少烦恼丝我都知道，你越生气呢，就越在乎。我流眼泪就更不得了了，是放不下。我没有。哼，没有。那这个呢？啊，我生病快要死的时候，你拿这个去赌，换钱回来救我的命，结果失去最心爱的东西，以为一辈子看不见他，没想到他又出现了。你看，命都不要了也要把它拿回来，还说没有。哎，扔扔扔！你要记住，我们做骗子的，要骗的是别人，不是自己呀。王海星，你开门吧。八海星，哎呀，我来吧。老大，我们回来了。开门啊！石琛子，你叫他滚，我不想再看见他。老大，他知道错了，开门吧。你再不让他滚，就跟他一起滚吧。不关我的事啊。你自求多福吧。不许走啊！八海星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！你一定要听，这是我的真心话。真心话？
你说啊，说啊。曾经有一个女孩喜欢我，但我是神仙，为了守护这个世界，我放下了这段缘分。我一直相信，守护这个世界多一天，就是守护它多一点。但是最后我发现，不管我做得有多好，都无法减轻她心里的痛。所以从那一刻开始，我不会再让别人喜欢我，因为我不会为别人而心痛。所以你记住，不要喜欢我。变成猪是因为我要和你配成一对吗？你应该知道。狗，你死定了。你已经没有法力，就凭你一只臭猴子的身手还想赢我？猪妖，又是你这只猪妖。你以为变成灵明石猴的样子就能骗过我土地哥？我认得你的衣服，你脱了马甲，你还是王八。小土地，放心吧，让我来收拾他。兄弟，是我，哥们儿，救我！我靠谱，一个小土地也敢跟我耍花样？先皆靠凡人的信仰而活，没人参拜的神仙最终只会法力消散，灰飞烟灭。那关我什么事啊？你勤快吗？每天处理38000个祈愿，令人人都称你为人间的守护神，那最后谁还会信奉我呢？只有杀了你，用你的精血打开盘古术，得到里面的造化之力，我就有不死金身，成为三界最强灵明石猴。赢了，是吧？你怎么跑来这里？为什么你要这么做？我来是想告诉你，放心，我是不会喜欢你的。八寒星，快跑！还是我的逃生大法管用吧。徒弟，快看看他怎么样了。你是骗子，你不是骗自己呀、啊！
你搞什么鬼？我只跟师傅学过超度，没学过招魂。什么？我叫你救人，你给他超度？不关我的事啊，是他自己伤重，元神离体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，大哥？ 海星，是你救了我。喂，是我救了你们，拜托。你没事就好。对，他没事，没事才怪呢，没事。你够了没有？除了帮倒忙，你还懂得什么？我还懂得，他元神只是暂时附体，再不想法根治，元神散掉，神仙难救。 我现在去找药。不要走。放心，在治好你之前，我不会离开你半步。你坦白说，我是不是很傻？你当然是个傻瓜，哪有一个女人会为一个自己不喜欢的人挡刀啊？ 就只有你。嗯，你说的对。你真心跟我说，我这样做值不值得？当然不值得。嗯，你觉得我帅，帅什么？你以为我还是那个神通广大的灵明石猴啊？哎，我现在能做的，就跟一个凡人没分别。撑死，也只能背着你四处去找药。 凡人多好，不像你那么累。我也想像凡人一样，弹弹琴，唱唱歌。你说这可能吗？嗯，你想跟谁弹琴？ 灵芝，找到保住你元神的灵药了，只要相信，就会有希望。
不喝你会死的。你果然对我说了谎。说什么谎？那天跟我说那么大一段谎话，这么快就忘了？曾经有一个女孩喜欢上我，哼，还说自己不会为别人心痛。我承认我关心你，但也只能到这里。天上的星星好美。那些不是星星。那是什么？银河。银河？嗯。银河是什么？就是由无数星星汇成的绚丽奇景。那还不是星星吗？你不懂。那等我完全康复了，带我去银河看看好不好？凡人是去不了的。我才不稀罕看银河呢。又被我骗了吧？我是去不了银河，但你可以留在人间，哪怕只有一天。哎，想到了，想到了，想到了！哎，我想到办法了。干嘛？我真的想到办法了。哎，你说的如果不是救他的方法，我现在就送你回天庭。就是天庭。你说什么？你还记不记得三眼战神最后说的那句话？用你的精血打开盘古术，得到里面的造化之力，我就要不死金身。盘古术，哼！你要杀了那只臭猴子，我忍不了。唯有忍，才是最高智慧。杀了，不等于死了。这是什么话？不要跟我打哑谜。只要有人敬他、爱他、相信他，他就是不死，永远都活在人的心里。你也是神仙，难道你忘了这个道理？哼，我要做的就是让灵明石猴即便是活着也是生不如死。去找盘古树。八姑娘，现在救的可是你的命啊。可是他没有法力，去了不是送命吗？你放心吧，盘古树是洞天福地，不会有事的。你终于学会骗人了。其实我已经告诉他，三眼战神会守着盘古树。又是你！我只是实话实说，你说谎只是想逞英雄。我还没说你呢，别去冒险了，我不想你死。放开那个骗子！八海星，你越来越不像话了，居然对一个骗子死缠烂打。枉我这么多年哄你疼你，你居然爱上一个骗子。谁是骗子？谁是骗子？就是你，死骗子、臭骗子、烂骗子。我是灵明石猴。
没有法力，我就什么都不是，再也不配当神仙。不是什么神仙就不能去战斗吗？是你说要守护世间的一切。我不管你有没有法力，不管你有多大的危险，不管你有什么办法打破碎片，你要把八海心给我治好。那你教我，教我。我只是叫你不要放弃，我能教你什么？骗人大法的第一招，诈，实则虚之，虚则实之。没想到骗人的方法还可以骗神仙呢。那到底是诈还是诈？骗人大法第二招，唬，让对方一开始就被你的气场震慑住。谁让你穿着这个鬼样子的？你刚才说虎，不是老虎吗？骗人大法最终招，真。要想骗倒对方，必先欺骗自己。只要你先相信了，那么，再假的东西也会变成真的。嗯，那是怎么样的？坚定的眼神。我爱你。骗你的，现在明白了吧？相信你就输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谢谢你啊。啊，我忘了一件事情。盘古术在天上面，我上不去。啊！有我土地在，怕什么？我真的最怕的就是你。也很爱你。我刚才那句话是真的。你真的恢复了法力？老天就是要我永远压住你，这就是命，不由你不信。哼，我明明用铁眼打破了他的金身，怎么他身上还会有法力在流动？他的法力怎么会集中在肚子里？我就不信永远输给你。爱信不信，不信就算了。哇！是猴，还是来打盘古术的主意？对，造化之力。三年战神，
不能再吸了，你承受不住的。灵明石猴，为什么我永远输给你？为什么不让我赢？为什么？三眼战神！醒了，黎明石猴，黎明石猴去哪儿了？什么黎明石猴啊？他都没来过。对啊，不可能，他昨天晚上还救过我。你有没有良心啊？昨晚救你的人是我。嗯，真的是他。太你演的好啊！不是我演的好，是他自己骗自己。那猴子摆明就对他没什么意思嘛！哎，海星，海星，哎呀，你怎么又晕了？你不是吃药好了吗？你没有吃药，你没有吃药是不是？如果不这样的话，怎么能骗过黎明石猴，让他留在我身边呢？你这是在玩命啊！骗人不是你教我的吗？现在黎明石猴已经为我赴汤蹈火了，就等他回来，我再略施一点小计。走走走走，这样他以后都不会再离开我了。你耍的是什么计？美人计了。给你的。答应你的，现在已经给了你。从今以后，我们不需要再见面。从那天起，我再也没有见过黎明石猴。有人说他烧毁盘古树被罚了，也有人说他早已经灰飞烟灭。我始终相信自己一定能找到他。我要改名字。好，想改什么名字？你算算吧，总之不叫八海星。想白开心，总是空欢喜一场。好。黎明石猴造孽，天火焚害人间，还我天灵，还我家园，还我天灵，还我家园，还我
还我田里，还我家园！黎明狮吼引发天火，祸害人间，他根本不配当一个神仙。灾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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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些忘恩负义的，有事的时候就跟我许愿，出事以后就骂我灾星。 亡我一心守护，亡我一心守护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别打，别打，别打，不许你们动他！黎明时候不是灾星，他一心守护这个世界，他一心守护这个世界，你们不可以这么对他。他跟你一样，都是骗子。不是这样的。 我是个骗子，他绝对不是，就是个骗子！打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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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黎明石猴，你的手在流血。别碰我，不用你管。当你利用我对你的信任来骗我，你就该料到会有今天的后果。你放心，也不用对我有愧疚。这是我最后一次救你，如果你还是自己找死，这是你的报应，与我无关。贼星，贼星，原来这是我相信你的报应。今天我们来到这里是要做最坦诚的忏悔，我们把曾经的美好都看作理所当然，直到今天我们失去了，我们才懂得后悔。远古的神明啊，原谅我们的无知，原谅我们的愚蠢，允许我们重新呼喊您的名字。东方牧神勾芒降临。
我，有病啊你！大骗子，你碰头啊你？我呸！是你想占我便宜啊，好不好啊你？有没有看到海清啊？我也正找他呢，是不是他把黎明石猴拐跑了？你胡说！我老大人美条顺，大把人追，会拐他？搞笑！他面黄肌瘦的，肯定是他把我家猴子拐跑了。你说什么？那猴子也失踪了？是啊。你们去哪儿啊？捉奸！捉奸！捉奸？捉谁呀？嘿，开心！我，真的找到我，又累又饿。哎，巴海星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巴海星啊，巴海星，快点让我找到你吧！咦，我的香蕉呢？怎么少了一截？啊？八海星，难道你变了鬼？海星啊，你是不是变成鬼了？你想吃香蕉，吃吧，吃吧，你吃吧，你吃吧。你怎么在里面？你还在外面呢。喂，你躲在里面干什么？我要你管！我做猴子失败，做人失败，做神仙就更加失败。我不如做根香蕉好了，有的吃，没压力。喂，干什么说这种话啊？你是灵明石猴啊？哎，这个世上不会再有灵明石猴了。为什么呀？啊？神仙是靠人的信念而生的，现在神仙没人信，你想想会怎样？灰飞烟灭。喂！哇！怕什么？怕什么？不用怕，我的死活是我一个人的事，你不用担心。最后这段日子，我爱怎么过就怎么过，反正等我消失以后，你们就眼不见心不烦了。那海星他怎么办呢？我跟海星没有任何关系，从前没有，现在没有，将来我哪有将来？喂，你干什么？你偷了只香蕉，吃了只香蕉，这件事情是永远存在的。你在这个世界上做的一切都是有着不可磨灭的因果的。什么意思啊？十年前你救过一个小女孩，你答应着小女孩到她的村子里给他们下一场雨，结果你没出现，你对她的欺骗令她成为一个骗子。你的心愿我已经听到了。八海星，那个小女孩就是海星。是啊，我知道真相啊，她是无辜的，但那些村民说她是骗子。真是个骗子，还说什么灵明石猴有求必应，说谎小骗子。就是胡说八道，真是可恶。后来他跟我相依为命在一起，很快他就成为一个真正的骗子，但他一直都不开心，因为他骗到了所有人，但骗不了他自己呀，还不是因为你呀。所以不是他骗你，是你骗了他，他才会变成现在的八海星啊。万般带不走，唯有夜随身呐。你去哪儿？还债啊。牧
神降世，普度众生。神仙来了！天火焚城，证明天地无情，人间祸乱，都是石猴造孽。你们信他，还有什么用？是啊，是啊。老木头，不信我们，难道信你吗？骗子！放肆！土地公，收起你的把戏，别再装神弄鬼了。你说我是骗子？这里还有别的骗子吗？丫头出来。他就是那个与灵灵石猴勾结引发天火的骗子。就是这个骗子。本尊不耻与那帮祸乱人间的神仙为伍，特意下凡就是为了与你们站在一起，帮你们度过苦难。灵明石猴的走狗，就拿他来祭旗吧。老木头，我现在就代表神仙收拾你。土地，谁让你们家破人亡，谁让你们生无可恋，杀吧。你不是说，如果我再找死，就是我的报应吗？对不起，这么晚才想起你。黎明石猴，小心！黎明石猴。谢你了，帮我恢复法力。一样要死。大威天龙，神怒牵手。灵明石猴，是我利用三眼战神烧了盘古树，这个世上已经没有人再相信你，你没有力量和我斗。爷爷说过，天上有一只石头变的猴子，它是我们最后的希望。只要相信，就会有希望。谨慎归位。杀了这些无辜的老百姓。天大地大，看谁最大。你是打不死的卧底，每个人都有命吗？只要能知道他们想要什么，就可以控制他们。知道了，变！好饿，好饿！我要射他们脑袋！就杀手臂！我要去！Yeah!
自己说过，每个人都有他的欲望，只要找到他们想要的，他们就会本性尽露。这里的人一辈子有谁见过这么大的烧鸡？就只有一个人不会动心，那就是你。鸡有什么好吃？你要走了？是啊，我要走了。那你还有什么愿望？你可以告诉我，我帮你实现。我要你啊，好好守护这个世界。面，好嘞！李明石猴好帅啊，我爱死他了。哎，你让世间少女都有了男神呢，可你的呢？我有啊，还是一个独一无二的。你哭了？没有，风大。骗人！我不会骗。我就是骗你。你有招吗？啊？哎，我是没有了。他有。哼，天地的圣旨，从哪里偷来的？喂！灵明石猴，你烧毁盘古树，引发天火，你可知罪？我既承受天命，早已做好准备。承担任何后果，来吧！那就罚你去救一只猴子。猴子？小石。